好，来看到为了要顺利推动大吉安地区地方未来的发展，那么花莲县议会建设小组则是前往了吉安乡吉安村的中心路拓宽以及中正路三段的拓宽道路计划来进行会勘。那么召集人黄兴、县议员林元富以及迪布西赖也大力的推动地方的整体发展，督促花莲县政府能够了解地方的需求，以利未来地方的经济发展。修化改通车之后，每到假日，花莲县吉安地区车流量可以说是相当大。为了解决未来的交通上的问题，花莲县议会建设小组27号则是来到吉安乡吉安村中心路和中正路三段路底进行会勘，来了解花莲政府未来的规划内容。中心路的拓宽，就是我们地方的一个请求，那林元富林也很关心，希望中心路的部分能够将它拓宽为20米。但是有一个重要一点，除了拓宽20米之外，希望能够到我们的吉安火车站，那个是重点，要推过去，征收过去，整个路要去跟文化路的部分的文化一街的部分要接到我们的火车站，那这样子那条路才有价值啊，就是我们后续我们会来共同推动它。那今天要去看的还有一个点是中正路，我们中正路2段现在要延伸到3段，就是我们紫卡圈公园，在过去我们紫卡圈道路东西向道路的部分要延伸再推过去，推到我们的华城路，就是我们的木瓜溪最后这一段将近3公里。那黄兴在议会一直建议，希望县政府能够将它截弯取直，比照我们的中正路2段防校那一段一样能够继续的一个推进去，然后也能够分流将来我们到底的部分是木瓜溪，那木瓜溪的东侧的部分呢是我们的台九丙台九线的部分，台九线的部分能够连接台九线，然后东边的部分是连接我们的东华大桥然后台十一丙，那这两条道路都可以连接公路主要的道路就是两条公路之间的一个联系道路希望县政府在这个区段继续来做推动县议员林元富和迪布斯一带也提出多项建言，以利地方发展。它可以分散，就紫卡轩跟中正路来到这边的车流的一些上下班或是假日的时候，这边都是塞车的，都大排长龙这边都是塞车的。那你如果坐这里，然后它直接一条路过去它是可以分流的那再来吉安乡光华村算是最南边的那吉安乡东侧就是南滨路嘛西侧就是吉安路嘛，那真的是有必要中间做比较主要的一个大路了东西向，比如说我们今天看的东西那个中心路的拓宽，现在我们讲中正路的延伸都是整个会带动整个吉安乡的整体的发展。因为吉安乡的南侧真的很可怜，吉信路来这边就没路了然后另外中正路来这里就没了嘛，那另外一条路小路进来也都路况都不是很好就是这样子那就是希望就是说这一段你们评估看看有没有需要拆成两段来争取经费另外这一条衔接花莲大桥，也就是说他从花莲市光二来这边，他可以很清楚的这边是往花莲大桥然后为什么这一条路也蛮重要的，因为它可以分流193线。说这个有没有，如果真的要新辟道路的话，这边要下去是对的。那我另外一个建议是，现在这个是防校的旧围墙你现在新路虽然开了，但是防校这个旧路有没有还是很多人走，可是它那个底然后到只有到这边防校的底以后它才变宽，这个是旧的图，因为这不是新的图。可是我觉得你要把这边才是花29线，这边其实弯弯曲曲的，你反而是到这边之后，你是不是要把下面这个继续拓宽一点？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了，因为它其实这边的使用率每天上下班使用率比这边的使用率高很多，好不好？召集人黄兴表示，大吉安地区在假日之后，除了车流量之外，人口也开始增加了。为了做好未来的地方发展，建设小组提出中心路和中正路底的道路拓宽，未来能够有利地方交通枢纽的畅通。
来带动地方的经济发展。记者熊杰强报道。